饭店的大堂经理竟然是条狗，这你敢相信？这年头狗都知道出门揽客了。一群小姐姐在黄山旅游的时候，买完东西正准备去吃饭，被一只可爱的萨摩耶拦住了去路，摇摇尾巴，露出标准的天使微笑，一脸期待的看着小姐姐。饿了吗？要不要去吃饭？我家的菜贼好吃，去吃替我打折哟。旁边的路人告诉小姐姐，这只萨摩叫圆圆，是附近饭店养的狗狗，厉害呀！饭店经理出来揽客了，不得不说，耶经理身上的责任感还真挺强的，知道跑到山脚下拉生意。没办法，开了个饭店，得养活一大家子。不容易，真是不容易。果然爱笑的狗狗运气都不会太差，小姐姐们就成功被耶经理的笑容俘获，当即决定去他家吃饭，还让他带路。耶经理一听高兴坏了，马不停蹄的出发，边跑还边回头看看小姐姐们有没有跟上，没跟上还知道停下来等一等，尽心尽力，生怕跟丢了。今晚的鸡腿就靠你们了，跟紧点，别丢了。走了好一会儿，终于到饭店了。妈妈酱，我又给咱家带客人了，都是我朋友，给打个八折。然后累得直接瘫倒在地，这真是现实版的大堂经理累成狗。这个店要是没有耶经理，估计根本开不下去。老板娘说，圆圆的性格很好，跟人很亲近，只要有人想抓她，她就带人家来家里的饭店吃饭。要是遇到眼神纯净、带着天使般的微笑、还业务熟练的推销员，你能忍住不去消费吗？当然不能。所以说，耶经理肯定是当之无愧的店内销冠。不过这里温馨提示，再怎么喜欢狗狗，也禁止调戏饭店业务经理。最后，老板娘也真的给小姐姐们打了折。看来耶经理还是很有话语权的，毕竟为这个饭店付出了这么多，牺牲色相不说，就这每天跑出去揽客的辛苦，真不是一般狗狗可以干得来的。绝对可以封他一个最佳员工的荣誉称号，再奖励两个大鸡腿。我是 PD 新爹，有问题评论区艾特我 ，respect。